帅哥的时候要说什么？看到帅哥，不是啦，打招呼的时候要说什么？Happy 的时候要说什么？姐姐要出门的时候要说什么？娃娃娃，娃娃娃什么啦？姐姐出门的时候要说什么？姐姐出门的时候，拜拜。遇到坏的时候怎么办？打招呼的时候要说什么？打招呼我们都要说 Hello。看到帅哥的时候要说什么？看到帅哥，拜拜。不是啦，看到帅哥是要说 Hi。看到帅哥要说什么？看到帅哥，小苹果。